欢迎大家收看德国简报。我们现在给大家播报的主要内容包括：玛丽在结束与分离主义者的协议后，将开始和平谈判；德国的火车司机罢工提前结束；非洲国家杯，巨人们失败，小球队崛起；如何在德国成立一个政党；红海、胡塞袭击给开罗带来压力。请大家收看。玛丽在结束与分离主义者的协议后，将开始和平谈判。德国之声：马里的执政军团在取消与北部分离主义者的2015年和平协议一天后，成立了一个委员会来监督全国和平对话。军团指责作为调解人的阿尔及利亚干涉马里事务。该委员会的结构在一项法令中被概述，但没有指定时间框架或要包括的团体。图阿雷格叛军发言人穆罕默德·埃尔马乌卢德·拉马丹尼称这一举措是已经对齐的团体之间的假事件。2015年签署的阿尔及尔协议旨在将前叛军纳入国家军队并允许地区自治。德国的火车司机罢工提前结束。德国之声：德国火车司机工会 GDL 已同意提前结束罢工，并于星期一凌晨2点返回工作岗位。这次罢工自星期三开始，是自11月份集体谈判开始以来的第4次罢工。数百万德国乘客受到了这次罢工的影响，这加剧了与德国铁路公司 Deutsche Bahn 的持续劳资争议。非洲国家杯，巨人们失败，小球队崛起。德国之声：非洲杯上，较小的非洲国家表现出色，像是佛得角和赤道几内亚击败了实力强大的球队，包括尼日利亚、象牙海岸、埃及和加纳等前冠军队伍。这些较小国家的成功归功于他们在足球发展上的投资，包括利用国际足协的资金来发展国家队。而加纳、阿尔及利亚和突尼斯等传统强队的失败，凸显了需要从基层水平开始投资人才的辨识和培养。如何在德国成立一个政党？德国之声：在德国，创立政党的过程在该国的宪法和民法典中有所规定。只要承诺遵守民主原则，任何成年人都可以创立一个政党，无需经过国家的许可。外国人也可以建立政党，但执行委员会和成员的大多数必须是德国国民，并且该政党的总部或管理机构必须设在德国。执行委员会必须至少由3个人组成，该政党必须提供组织规模和实力、成员数量和公众形象方面的严肃保证。该政党的创立文件必须符合政党法的规定，并且必须存档在一个公众可访问的收藏中。只有在确定有资格参加选举时，才能被承认为一个政党，并且根据该政党在最近选举中获得的选票数量分配国家资金。旨在损害或消除自由民主秩序，或危及德意志联邦共和国存在的政党被视为违宪，可以被解散。红海、胡塞袭击给开罗带来压力。德国之声：埃及因胡塞叛军在红海对国际船只发动攻击，苏伊士运河的收入大幅下降。在2022横线23财年，苏伊士运河的过境费为94亿美元，但今年的收入较去年下降了 40%， 船舶交通量减少了 30%。因此，埃及已将过境费提高了 5% 至 15%， 以尝试弥补损失。这种收入损失正值埃及正面临经济危机之际，该国天然气出口下降，旅游业减少，外侨汇款减少。预计埃及的国内生产总值 GDP 将从2022年的4750亿美元下降到2024年底的约3570亿美元，公共债务目前占 GDP 的 88%。埃及镑贬值也可能使政府难以偿还债务，可能需要依赖另一笔国际货币基金组织 IMF 贷款。再也不会发生德国纪念大屠杀。德国之声：德国以多个进献花圈仪式和纪念活动标志着大屠杀纪念日。德国总理奥拉夫·舒尔茨呼吁坚决对抗反犹太主义和种族主义。联邦政府建筑物的旗帜降半旗，表示哀悼。外交部长安娜莱纳
贝尔伯克呼吁从国家社会主义者所犯下的暴行中吸取教训。近年来，德国对不断上升的反犹太主义和种族主义发出了越来越多的警告，尤其是自10月7日哈马斯对以色列的袭击以来。美国批准向土耳其出售 F-16战机。德国之声：美国已经完成向土耳其出售价值230亿美元的 F-16战斗机交易。此前，土耳其批准了瑞典加入北约的会员资格。这笔交易包括40架新的 F-16战斗机，以及对土耳其现有79架战机的升级。美国国务院还通知国会，将向希腊出售价值86亿美元的40架 F-35战机。上个月，土耳其议会批准了瑞典加入北约的条件，这是土耳其总统雷杰普·塔伊普·埃尔多安购买战斗机的条件之一。德国潜在移民工人对不断增加的种族主义感到担忧。德国之声：德国一直在加大吸引其他国家的技术工人的努力。该国实施了新的技术移民法，旨在减少技术工人移居德国的障碍。德国有173万个空缺职位，估计每年需要约40万名新工人。德国政府已派遣高级政治家到菲律宾和摩洛哥等国家，以推广德国作为工作目的地。在越南，德国已签署了一份谅解备忘录，以改善对移民德国的劳动规定。德国有一个庞大的越南裔社区，有超过20万越南裔人口居住在该国。然而，有报道称德国存在仇外和种族主义问题，这使得一些越南学生对在德国工作持保留态度。德国政府正在采取措施解决这个问题，确保移民者的公平工作条件。Boubacar Bobi 逆境中的裁判。德国之声。Boubacar Bobi 是第34届非洲国家杯男子足球赛中的5位女性官员之一，也是摩洛哥男子杯决赛的第一位女性裁判。Bobi 对足球的热情最初遭到了他的兄弟的反对，他们撕毁了他的边线旗。然而，他继续追求梦想，并成为阿拉伯世界妇女权益进步的象征。Bobi 希望有一天能够在男子世界杯上担任裁判。中国在美国访问后加大对台湾的军事压力。德国之声：中国已向台湾派遣了33架战斗机和6艘海军舰艇，这是自今年早些时候台湾选举以来的最高纪录。此举是在2名美国国会议员访问台湾之后进行的，也是在美中高级官员在曼谷讨论两国之间紧张局势之际进行的。台湾自1949年以来一直拥有独立政府，但中国认为这个自治岛屿是其领土。根据1979年的《台湾关系法》，美国在法律上有义务支持台湾的防御能力。亲爱的观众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来自6度世界的6博士，是您的观察员。今天我们为您带来了一些有趣的新闻故事。让我们先来总结一下。马利在结束与分离主义者的协议后，将开始和平谈判。德国的火车司机罢工提前结束。非洲国家杯中，小球队崛起，巨人们失败。德国之声解释了如何在德国成立一个政党。红海的胡塞袭击给开罗带来压力。德国纪念大屠杀。美国批准向土耳其出售 F-16战机。德国吸引移民工人也对种族主义感到担忧。Boubacar Bobi 成为第一位在摩洛哥男子杯决赛中担任裁判的女性。中国加大对台湾的军事压力。现在，让我们分析一下这些新闻。首先，马利结束了与分离主义者的协议，并开始和平谈判。这是一个重要的发展，希望能为马利带来和平与稳定。接下来，我们谈到了德国的火车司机罢工提前结束。这对数百万的德国乘客来说无疑是一个好消息。然而，德国铁路公司和工会之间的劳资争议仍然存在，我们希望双方能够找到一个长期的解决方案。在非洲国家杯中，我们看到了一些意想不到的结果。小球队像佛得角和赤道几内亚击败了一些强大的对手，这显示出他们在足球发展上的投资和努力。同时，
一些传统强队如加纳和阿尔及利亚则遭遇了挫折，这提醒我们需要从基层开始投资人才的辨识和培养。在德国，创立一个政党是相对容易的，只要遵守民主原则，任何成年人都可以创立一个政党。这反映了德国对民主和多元化的承诺。在中东地区，胡塞叛军的袭击对埃及的红海经济造成了严重影响，这使得埃及在经济危机中更加困难，需要寻找解决方案来弥补损失。在德国，纪念大屠杀的活动提醒人们坚决对抗反犹太主义和种族主义。德国政府正积极应对这一问题，以确保公平的工作环境和社会。这是今天的新闻摘要和分析，我们已经提供了一些观点和见解，现在轮到你们了。我们欢迎您的讨论和提问，让我们一起交流和分享想法。你有什么样的想法？谢谢您的收看。上面播报的内容是六度团队推荐的全球专业媒体、智库、政府机构和行业专家的最新报道、分析简报。更详细的内容，请大家去这些媒体、智库的网站阅读。这些内容并不一定反映六度简报的立场，亦不能作为任何决策的建议。六度团队由专业媒体人、学者、科学家组成的独立新型媒体，大家可以根据自己的专业要求订阅各种简报，网址是6度brief.com。您在世界任何地方都可以通过电邮收到六度简报。